输球并不有什么可怕，关键在于比赛过程中你让人看到理念是正确，你看到球场亮点能带来延续性，对未来有无限可能。那么输球可能是对方在更好的竞技状态，自身的天赋相对较弱，还是在理念践行过程中的阵痛期，这一切都是可以接受。而今天热火120比119战胜快船，热火这边是背靠背作战，快船这边坐拥主场之力，纸面实力上也是快船更为占优，核心球员也是健康状态下，哈登近几场比赛状态也是很可以，5场比赛砍下24.6分、5.8篮板、8.6次助攻、1.6次抢断，3项命中率为49.3%、42.9%、94.3%。本场比赛也是15次起手命中8球，3分出手10次命中6球，罚球7次全部命中，得到29分7篮板、8助攻1抢断。奈何快船现在变成老船，战术单调，关键时刻处理方式与教练应变水平跟不上现在的 NBA 强队教练水平。那么快船问题在哪？快船的优势点为什么不足以支持他们轻松获胜呢？是教练问题还是球员状态问题？热火他们做对什么？他们展现出怎样的比赛魅力？跟着本期视频我们一探究竟。赛季至今，快船场均净得111.2分，联盟倒数第4，其中有一场被勇士防得只有79分，场均失分113分。只看防守端，快船还是可以，防守也是快船的底色，尤其在阵地战的防守中，快船的资源相对比较丰厚。哪怕这个赛季阿祖在脚步上有微弱的退步，整体表现也是值得信赖。进攻端则是快船的大问题，他们实在太慢，而且进攻点匮乏，战术丰富程度也可能是计划直接冲进季后赛的球队中最少。虽然说夏天签下保罗，但是保罗在开季状态比起马刺期间是明显断崖式衰老。保罗现在的作用只能传导球，哪怕呼叫挡拆也没有惩罚错位的能力，而且在衔接阵容中，他与邓恩同时在场，球队的进攻则变得相当便秘。保罗没有投射威胁后，他现在只能做到不求有功，但求无过的状态。当然，我们也不能苛求什么，毕竟这是一个363万的40岁老将，他的作用就是让哈登可以休息，保证球队顺利过渡。而球队理论上带来进攻强化的比尔与柯林斯则没有获得相应机会与更多战术，尤其是柯林斯，一个正直当打，拥有不错接球头与切入能力内线，场均起手次数不足9次，上场时间25分钟不到。你说他防守差吗？实际上也没有那么不堪，毕竟他是一个有尺寸的标准体型4号位，只是防守弹性差一点而已。在今天比赛第4节，保罗、哈登、邓恩、柯林斯、大洛同时登场，则展现出奇效。3后卫在防守上并没有很吃亏，相反，大洛的高度与邓恩还有柯林斯活力，让死气沉沉的快船带来生机，有很多机会也是靠拼回来。包括哈登失误后的这一球，邓恩非常聪明的站位与眼疾手快断下热巴的转换传球，再用一个基地传球助攻柯林斯，快船也完成了反超。快船阵容并不缺硬解，不缺组织手，缺的是活力点。而卢指导特别喜欢将活力球员，他们有活力也能提供正向作用，就是邓恩、小琼斯与柯林斯，尤其是柯林斯是理论上快船在进攻停滞或者是2大核心遇到包夹时候最为聪明的切入点，也是稳定的投射点，但是卢指导对他使用非常稀碎。当伦纳德上场后，快船的进攻又变得非常不流畅，场面上尤其是快船球迷会为小卡点赞，会非常兴奋，他总能打进关键球。卢指导也非常简单，就是让邓恩帮小卡荡开维金斯。嘴哥是热火这边最强的单防资源，而小卡对位鲍威尔也有天然的尺寸优势。当然，热火也不是吃素的，你打进一次维金斯，无论如何也不会让你继续欺负鲍科比。而小卡面对嘴哥出手难度自然提升，命中率也必定下降。不过小卡不亏为小卡，他就是有开发高难度出手的能力。这一球，当他接哈登传球后，进攻时间仅剩下6秒，他能怎么办？只能自己处理。他面前是热巴，后面还有鲍威尔，他是硬生生突破加飘逸后仰将球命中。这一球也有当年猛龙时期的感觉。这就是快船的核心优势，拥有一名在超级高难度进攻中也有足够把握率的球员。而哈登也非常厉害，一次与祖巴茨招牌挡拆后，迎着嘴哥与热巴直接3分起手，以及快速转换过程中的急停3分球，2大核心一个29分，一个24分，理论上发挥都非常出色。但是从场面上你会很疑惑，拥有这样2名高级别球员，快船的进攻有必要变得那么便秘吗？好像当哈登与伦纳德同时在场，他们有且仅有战术，就是他们2个人轮流解决问题。阿祖自然是工具人，尤其当小卡拿球的时候，他也变得不知所措。他不是没有错位机会，但是球是达不到他手中。我们可以从结果而论，小卡通过超强的个人能力打进，问题是不能让球队进攻变得
得更为流畅，有更多传导性进攻，包括哈登也是如此。哈登的进攻开发能力极强，上半场就送出6次助攻。哈登进攻手感好的时候，他可以在个人单打与组织进攻上都达到极高水平，而哈登体能下降，需要他持续进攻开发时候，他的失误是无法控制的。这些失误并不一定都来自受迫性失误，也不一定是高风险高回报失误。当球队其他人只盯不跑时候，传球也非常艰难，卢指导也非常保守，哈登也不能贸然下场。当哈登在场时候，每100回合进攻效率为正 3.2， 而当哈登下场时候，快船每100回合进攻效率为负12。也正因如此，越是焦灼的比赛，卢指导就更为保守，也需要哈登有更长时间留在场上。而哈登也可能由于体力回复问题，导致关键时刻掉链子，或许是个人进攻上，或者是球队组织串联上，总会有一件事发生。哈登的连续失误也给热火带来反击机会，你也很难针对2名核心球员开会，毕竟他们多次打进关键球，而伦纳德最后的3分也是让热火惊出一身冷汗。我们可以说他能使用更为有侵略性的方式，毕竟仅落后1分，但是输球的底层问题还是在于教练组，不仅是卢指导一个人问题，而是教练组在战术设计、在球员特性组合、在阵容测试、在临场指挥、因应球场变化做出调整部署方面，对于强队是不及格的。虽然快船阵容加上新秀后平均年龄也接近30，而双核一个是34，一个也36，法拉利老了依然是法拉利，问题在于车主如何保养这台法拉利。相比起第4节这个2名稍微年轻而充满活力的柯林斯与邓恩搭上一个高度点大落，2名发起者保罗与哈登带来的经验与活力组合出人意料的惊喜外，卢指导面对斯波的临场指挥与战术素养是全面压制。有一些球队哪怕输球你也会觉得很好看，他们会带来一些新颖的东西，他们可能充满活力，也可能用极为流畅的分享球让你感受到团队篮球的美妙。昨天视频中我就提及到热火正在做一场实验，他们是真正走上去位置化的全民皆兵打法。热火的转换节奏飞快，他们谁能拿下篮球，谁在最有利的位置就立刻发动反击，也不需要必须将球交给控卫，也不需要等待球队理论上最好的球星阿德巴约来到前场，他们会更多打击对手立足未稳，他们也没有太多的掩护，5人散开后能突破就直接突破，突破过程中有人顺势跟进，射手也埋伏等待机会，他们也会在突破分球后连续倒球，再突破传给更好机会的队友。这一球就是现在典型的热火阵地战风格。米切尔底线发球给嘴哥，进攻时间仅剩下7秒，嘴哥突破篮下吸引阿祖，邓恩立刻回收，嘴哥传给鲍威尔，邓恩不愧为顶级防守者，在嘴哥传球后他立刻回身，虽然防守位置并不理想，也是对鲍威尔有所干扰，不能第一时间起手，但是鲍威尔做了一个投篮假动作，在邓恩第2次回身试图封盖之时转移给底线的拉尔松，而拉尔松同样一个假动作晃起大落的重心顺势突破。此时进攻时间还剩下3秒，弧顶位置的热火有1名球员是无人防守，这名球员就是维金斯。拉尔松突破分球给嘴哥，嘴哥接球后进攻时间还剩下 1.2秒，在一个大空位起手，篮球应声入网，帮助球队领先3分。热火虽然追求快，但是他们也能在阵地战中保持耐心，他们是一支非常喜欢传导球的队伍。最强得分手并非眼里只有篮筐，当队友机会更好的时候，他们会最快时间进行将球转移，而这个回合只是本赛季热火众多美妙回合中的其中一个。在7秒时间里，他们完成2次突破，3次传球，将球转移到一个回合中最为合理的位置。最合理的位置并非是最准位置，现代篮球的一个词汇是混沌体系，就是在一个不确定的体系中随时出现机会，让人防不胜防。热火现在体系搭建也是如此，包括他们替补登场，就比赛场面上一点不比正选差，甚至就流畅度来说，很多时候比正选还要好。他们只是缺乏足够天赋，也缺乏球不断转移后无法找到最合理位置那个可以完成兜底的球员。现在热火兜底能力最为出色就是鲍威尔，这一球就是个人能力体现。面对邓恩防守硬杀篮下，一个假动作在第2时间左手挑篮，不过鲍威尔离超级巨星硬解还是有差距，只是在如今热火补充了这个环节内容，热火的防守布置也会给其他队伍很多启发，包括马刺在输给太阳比赛中，热火实际上在之前对阵马刺比赛已经试验他们的文班法则，用针对性防守内容去限制文班，太阳则是在此基础上做到更加到位，并且有更好投射手感后赢下比赛。所以哪怕输给湖人，我也认为热火并不是那种乱打一通的队伍，他们没有针对该场湖人孱弱的内线进行更多强攻，可能是一个选
选择失误，但是他展现出的篮球理念则非常先进。先进在于他让每一个人都参与在整体性防守下，也共同享有进攻权利。每一个人都会有自己机会，而这些机会能否把握，就看你个人能力与当天状态。帕克斯打出极佳的第六人表现，不单单是他努力的结果，也是热火体系下的相辅相成。而看起来数据一般的拉尔松·约维奇更是极其重要的角色，更不要说意大利大炮冯奇奥，在热火他几乎就是感受到国家队篮球的味道。这样一对比，卢指导与斯波的差距究竟有多大呢？大家评论区留言。兄弟们，这就是本期视频创作不易，希望大家可以关注加点赞，谢谢。